为了市长您今天礼拜五最后一天上班，有些翘课哦，有些要来和侯友宜面对面谈宪政，对青年朋友来说比较重要。人都来了，问题当然准备好了。可以让那个不在籍的投票可以达到那个可行的地步。台湾境内包括金门、马祖，包括澎湖，大家先用境内开始不在籍投票的方式开始来做起。甚至我们的公投也可以用这个方式。先关心投票权问题，侯友宜这球接得好，有问必答，回答很溜，紧接着闭口能源题也没少。关于核能的整体看法是什么？核电的使用上，这一段路势在必行，而且核电旧山核一、核二、核三，你要重启，其实它配比也不是很高，大概是有十几而已。再生能源一定要往前走。外国朋友很关心侯友宜把政策讲清楚，除了拉台青年选票外，也要好好跟他们拉近距离。落脚在台湾了，就不要再回。侯氏幽默靠这招把钢筋。至于对手赖清德，先前被大学生问无法申请房租补贴，竟要大学生跟房东沟通，侯友宜把握这好机会。赖清德也说过啊，劳工公德说吧。这个话大家很清楚嘛，其实有时候将心比心，强调跟年轻朋友同一阵线。侯友宜要练口才，也紧锣密鼓特训中，因为面对辩论又是另一条路。辩论小组而且从十月的时候就已经开始运作，有召集一些相关的专家学者来讨论一些辩论的事宜。看来侯友宜努力补强自己的弱势。 TVBS 新闻华少平、高子尧、年轩台北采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